代主席，自從2013年10月政改諮詢專責小組宣布成立，去到今日，立法會即將就政改方案表決。香港經歷了不平凡的20個月，兩輪的政改諮詢收到超過26萬份意見書，幾百場的諮詢會、公聽會、不同形式的民調、佔中、反佔中、撐政改、反政改，這一切都會記起香港民主發展的歷史裏面。若然今日我們能夠通過政改方案，我們將會一起創造歷史。在香港回歸後20年，即是2017年，市民可以歷史性地自己投票選行政長官。代主席，這個選舉安排是香港有史以來最民主的一個行政長官選舉辦法。從國家的層面成功落實普選，香港就可以成為中華人民共和國治權下第一個普選的城市，意義深遠。在這個歷史時刻，民建聯12位議員必定義無反顧、負責任地投下支持票。很可惜，我們的12票是不夠讓到政改方案通過。在今日之前，政改方案在捆綁反對之下很可能被否決。很多市民都會問，為何香港的民主路會走到如斯困境，已經在手的票為何會沒有呢？當我們一起看看過去20個月的情況，我們心中自有答案。早在政改首階段開始之初，反對派就已經揚言說要佔中來到抗爭，擺出一副戰鬥的姿態，並且提出不符合基本法的公民提名以及政黨提名，然後再通過所謂民間全民投票，將公民提名變成必不可少，提出發動佔中，企圖令到中央政府就範。這種沒有尊重憲法、基本法的抗爭手段是超錯的策略，直接導致831的出台。代主席，人大常委8月31日作出決定之後，香港經歷了2個月的佔領。在這裡，我要再次譴責佔中的發起人。佔中撕裂社會，佔中令中央更擔心香港的情況，佔中合理化違法的暴力抗爭，佔中推遲了第二輪的政改諮詢，佔中捆綁了反對派議員。總括來說，佔中這個自殘的行為不單止不能夠為香港爭取更大的民主空間，反而引發了一連串的反效果和副作用。若然今日政改方案被否決，佔中有着不可推卸的責任。主席，經過2個月佔領行動失敗之後，反對派未有總結經驗和教訓，未有調整錯誤的策略，反而一錯再錯，在第二輪的政改諮詢都未開始就再次捆綁，麻木杯葛、麻木反對，一直都沒有在831框架底下提出實質可行的建議。大家想想，經過2個多月的違法佔中在前，尚且不能動搖中央的決定，反對派的杯葛、反對以至在議會搞的不合作運動、癱瘓施政，這些自殘的行為，難道真的可以幫香港爭取到更大的民主空間嗎？事實證明，這些玉石俱焚、寧為玉碎、不作瓦全的行為，令到20個月的政改討論浪費了大量時間，無法達至任何的效果。這些對抗的行為不單止破壞中央和香港的互信，亦只會令中央更加擔心香港的情況。就是因為反對派的4個沒有，即是沒有從一國的角度思考普選，沒有在相互尊重底下尋求共識，沒有準確判斷形勢，沒有適時調整策略，香港市民垂手可得的普選現在變得遙遙無期。
主席，越來越多市民質疑這種反對、抗爭、自殘的策略和成效。市民希望見到對話溝通，政制向前發展，認為香港先要落實普選，之後先去爭取優化。主席，支持政改方案的理由其實大家都很清楚，不過我今天都要再次強調，很希望反對派在最後按掣前想清楚，回心轉意，還回廣大市民本來已經屬於他們代起他們的投票選舉權。首先，政改方案合憲合法，香港在一國之下走普選的民主路，法理依據是來自基本法。今次政府提出政改方案，完全以基本法和人大常委831決定為基礎，是合憲合法、穩步推進香港民主發展的方案。而在一國兩制底下行普選，中央不容許和他有對抗的人做行政長官，希望香港民主一步步行，完全合情合理。難道中央給一個否定一國甚至反華策動港獨的人選行政長官，那就是合理的制度，就是符合你們所說的普選安排嗎？第二，廣大市民期望立法會通過政改方案。代主席，在這個問題上面，民意十分清晰，不同機構進行的民調都反映，對於立法會是否應該通過政改方案，得出的結果幾乎是一致，就是要求通過的市民是佔多。另外，保普選、反暴力、大聯盟在早前政改簽名運動中，短短一段時間就收集到121萬個支持簽名，18個區議會先後以大比數通過支持落實普選的動議，加上我們落區直接的感受，這些事實都清楚反映通過特首普選方案是符合廣大市民的期望。第三，通過方案讓到香港民主向前行一大步。政改方案肯定是一個民主進步的方案，由過去1200人選出來的行政長官變成500多萬市民選出來，這個改變無論大家怎樣說，本身是一個實實在在民主的進步方案。況且否決方案就是否決立法會的普選，否決行政長官的普選，令到行政長官的普選、立法會的普選變得遙遙無期，是自制的民主退步。第四，通過方案之後爭取優化才是正路。李飛主任多次已經說，我們都記得5月31日他和立法會議員會面的時候再次重申，人大常委831的決定是一項審慎的決定，不存在未實施就加以改變的可能性。而這個831的框架不單止是適用於2017，若然政改被否決，下次重啟831依然是適用。所以如果人口口聲聲說要改變831，其實最正路的方法不是否決政改，而是先實踐再爭取優化。代主席，第五，通過政改方案之後讓到市民有得選。現在行政長官選舉只是由1200人去選出來，通過方案之後，廣大市民就可以用選票選行政長官，亦可以用他手上的一票去否決不稱職的連任者。第六，通過方案提升行政長官的認受性，有利政府施政。500萬人選出來的行政長官，政治格局必定有根本的變化，有利於社會集中精力處理經濟發展和其他迫切的民生議題，亦都讓社會有更大的政治空間討論其他改善管治的建議。主席，今日同好多香港市民一樣，我都是懷住沉重的心情等待政改投票的結果。一旦投票方案被否決，香港的民主進程停滯不前，500多萬合資格的選民將失去一人一票普選行政長官的權利，
普選立法會和特首更變得遙遙無期，中央和立法會特別是部分反對派的議員的關係一定會變得更差，失望的情緒將會籠罩住整個香港社會，所有香港人屆時都要承受這些結果。主席，擺我們眼前的是一個抉擇的問題，香港人要抉擇，立法會議員都要抉擇，大家是在先實踐後優化還是繼續蹉跎之間抉擇，是在民主向前還是原地踏步之間抉擇，是在給500萬市民投票選行政長官還是繼續給1200人選行政長官之間抉擇，在中央的關係上是在一個合作溝通的新起點還是繼續杯葛抗爭之間作出抉擇。我期望反對派議員能夠懸崖勒馬，拿出勇氣支持政改方案。主席，本人謹此陳辭，支持。